Hello， 大家好，我叫陈于真，今年18岁，身高158公分，体重43公斤。我喜欢唱歌、跳舞，还有演戏。我希望能让更多人看见我对表演艺术的热爱，所以我会努力。因为我知道努力不一定会成功，但是不努力一定不会成功。我最喜欢的是唱歌，因为我觉得唱歌可以把单纯的文字还有句子用更特别的感情方式表达出来。或许我不会是最好，但是我相信我会比现在更好，所以我一定不会让你们失望的。我要表演的才艺是唱歌，我要唱的是郁可唯的《暖心》。你的体贴温暖了我的心，就像夏天的风吹过那么凉爽。安静，我轻轻依偎在你的怀里，天空挂满祝福的星星。你的体贴温暖了我的心，就像倾盆大雨舍不得淋，是爱你的心，我要唱给你听，陶醉在你给的甜蜜。接下来我要带来的是喜怒哀乐的表情。喜、怒、哀、乐，请大家一定要支持才艺我这行冲冲冲，也要记得投我一票哦。